刚刚提完换新歪的车主们，你们有遇到过这个问题没有？这个车在跑高速的时候，90往上，越快的速度越明显，主驾或者副驾感觉像漏风似的，有点那种口哨声的感觉。大家先听一段这段录音。昨天弄了一下午，然后我试了跑高速，它没有声了。怎么解决的？教给大家。首先所需要的工具，一个小板，一个剪子。加一块毛毡的胶布，这个缝一共分3点解决啊。第一就是这个缝隙，从这儿到这儿这条缝隙挺大的啊，咱们绞一块毛毡塞到这个里边。大家绞这个的时候，白色胶布朝上先啊，别撕开，给它塞到这个里边，这里边塞进去了，这里边都是实心的，就这块有缝隙。往前推推不动，大概这个位置，然后咱们绞一下，绞成这个形。然后咱们给它修成这个圆形这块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边这个弧这么宽有点宽，咱们得绞一下，这么来一道，因为细点以后好往里边塞，太粗了吧，塞的比较费劲。这个往里塞前，先把这反光镜给它折回来，撕完以后给它朝外这么折过来就行。沿这个缝给它贴上，贴完以后往里边塞，这样小底以后随着拽，随着往上，哎，摁就行。这样的摁一摁，它就紧上了。然后对这个里边的时候，把这个位置对齐，给它塞到头，别留空隙就行。还是这个胶布朝上，先别往下撕啊。咱先量一下这个大小，到这位置咱给它剪了。然后把地块跟它给它拼在一起，给它都塞好。这边摁着点，把这胶布给它撕出来。这个胶带后边比较脆弱，这儿折了，咱从后边再给它一点点拽出来。这底下看一下啊，这个胶皮啊和这个车身这块有个缝隙啊，咱再绞一块，把它切成一半啊，绞一条就行，太多塞不进去，塞到这个缝里边。然后第3步就是这个位置了，这个 A 柱的小饰板啊和这个橡胶中间有缝隙，当然了，很多朋友说看我这边贴完的效果，我是副驾驶这边有响声，这儿贴完了，然后这一条也贴完了，这个位置看下边这块啊也贴完了，看不出来基本就。然后这个里边，我这边的缝隙挺有大啊，这里边的毛毡胶布大家能看见吗？这里边也贴完了。那很多朋友说贴完以后影不影响后视镜折叠？给你们折看一下啊。看折完叠以后，从底下看一下这个位置，原车是带毛毡的，但它贴的不够厚，咱们再贴一层，这个就完美解决了。这个一想解决完事以后，强迫症的我开高速就特别得劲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们提完换新歪有什么关于换新歪的缺点，或有什么异响，欢迎在评论区咱们一起来讨论。